弟弟，这里呀，这个山沟里面掉了很多挖土机啊，跟火车，请你用你的吊车把它们都吊起来吧。加油，你是吊车老板哦。现在政府给了你一个工程，你要把这些东西都给它吊起来，知道吗？哇，你很棒哦，把绳子放下去了。那然后嘞？然后你要做什么事情？我要先吊挖土机。好，你先用钩子把挖土机给它勾起来，勾好了吗？好，再拉起来啊！老板，拉得起来吗？老板，可以吗？你有在拉吗？你有在转吗？有了有了，挖土机有在动了，加油加油，挖土机很重哦，老板加油。加油，再拉，加油！挖土机要起来了，挖土机要起来了。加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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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弟弟加油！哇，好厉害哦，拉起来了呢，好厉害，拉起来，拉起来的话，你就把它扶正吧，放旁边。好了，拉起来了吗？很棒哦！可以了，你可以把它取下来放旁边的。可以，弄下来吧。哦，你还是要坚持用吊车来弄好。好，可以了。成功拯救了一台挖土机了，